咱三个来祈祷。迄边听阮的上帝，阮感谢你。当伫教会的行事历已经来到伫3月份的最后一主日的时阵，阮要感谢上帝，对正月到3月，上帝一路的保守甲看顾。对正月份开始，阮受到肺炎的影响，致到互阮的生活有惊吓。但是主你的保守，通互阮到伫2月就恢复正常，嘛通互阮到伫3月份，阮进入到伫中秋主日，准备要进入到伫受难周的时，主你的看顾甲保守一直拢无离开阮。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你遮尔疼阮，将你的独生圣囝赏赐互阮，互阮每一个兄弟姊妹，拢会当得到主你的救赎。愿上帝你的疼继续来成做阮的帮衬，互阮得到温暖，得到烧热，得到主你的照顾。但愿恳求主你的圣神，伫即粒嘛运行伫阮的中间，拍开阮的心，将主你的话语放伫阮的心中，来成做阮的准情。愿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求，阿门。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感谢主，咱教会的行事历已经进入到伫3月底。也拄好对今仔日开始，咱进入到伫受难周的第一天，也就是中秋主日。所以咱若敬拜看起着受难周得要到的时，教会讲台后壁有当初时咱的郭杰文执事以及曹昌龙先生甲杜基夫长老，才会先摆来完成这幅图的时阵，嘛通互咱会当透过基督教的艺术，帮助咱更较明白圣经的信息。所以伫今仔日，咱伫中秋主日，透过约翰福音书12章12节到19节的经文，要互相分享，互相来勉励。特别牧师爱邀请咱伫4月初2的拜五，咱台北中会北3区，照咱的往例，拢会伫咱教会来做受难日的圣餐礼拜。来确使咱的兄弟时间上会拄好，邀请咱做伙来参加，嘛做伙领受主的恩典。咱北3区除了咱本地教会有7间以外，即马还佫有一间原住民的教会，拢会做伙甲咱做伫礼拜的中间来敬拜。总是我永远要邀请咱做伙拍开咱的周报，特别伫第3面。周报的第3面，牧师真期待咱伫即几年来，拢咧甲咱大家提醒，嘛邀请咱做伙来学习。伫受难周的时阵，伫消息的第2条，周报第3面，若通会使，咱尽量伫受难周来避开参加喜宴，或者是有旅游的活动。特别咱透过伫受难周，会当用思考和灵修来审查耶稣受难信仰的意义。所以咱伫4月初2受难日有圣餐礼拜，伫4月初4，咱透早6点半，伫咱教会头前的艺术传堂，遐有朝阳礼拜。咱会邀请道主明长老娘来带咱做早操，然后伫遐来做一个朝阳礼拜。到伫上午的9点半的时阵，咱嘛会来举行
搁偌节赞美的连续礼拜，所以下礼拜干那一场的礼拜，无需要请咱甲你的边仔兄弟姊妹讲，下礼拜干那一场礼拜。感谢主，我想咱透过伫遮的提醒，嘛是要帮助咱会当去重视伫教会的行事历的中间，这是甲圣经真不只啊有关系的节期。所以咱通过伫今仔日的经文，嘛，互咱通看见着耶稣用光来进入到伫耶路撒冷城。咱要分享的内容，邀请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句，记载伫诗篇118篇的22节，诗篇118篇的22节，咱台语甲华语，拢甲读两遍，台语先3来，师傅所弃杀的鸟，已经真侪触角头的鸟，再来一遍来，师傅所弃杀的鸟，已经真侪触角头的鸟。华语的我们一起来念2次，请。泥水匠所丢弃的这块石头，已经成为最重要的基石。再一次，泥水匠所丢弃的这块石头，已经成为最重要的基石。拄则有人即书所传共读的圣经内底。马太、马可、路加、约翰4本的福音书，拢有甲咱讲起着耶稣用光骑牛仔入耶路撒冷城，但是每一卷的记载拢无共款。特别伫约翰福音书内底，咱无看起着耶稣入耶路撒冷城有迄种那亲像君王，有人甲衫铺伫地上，互牛仔行过。咱嘛无看见着门徒的喊话，嘛无看见着法利赛人来命令耶稣，要求门徒毋通出声。总是伫约翰福音书的记载中间，咱会当看见着有要紧的信息。特别伫棕树主日，这个棕树2字，嘛是干那伫约翰福音书才看会到。马太、马可、路加并无甲咱提起着耶稣入城，遮个群众或者是门徒是举什么款的手机伫遐来欢迎耶稣，却是伫约翰福音书清楚甲咱交代有棕手机。所以伫棕手机伫今仔日好势的教会，拢会举棕手机来做礼拜过程内底的一个象征。然后，这个棕手机礼拜刷了后，就爱收起来。到伫明年咱讲圣辉山这个开始四旬节的时阵，都摕出来，甲伊烧烧的了后，成做火灰，然后伫众人的额头的顶面来做十字架的记号，代表人对这个土份所来，所以爱来纪念人的专属。所以透过伫遮咱伫教会礼仪的文化内底，咱会当清楚伫约翰福音书看见着耶稣入耶路撒冷城伫13节，遮个百姓举棕树枝出来迎接伊。但是伫约翰福音书咧提供互咱有一个无共款的记载，也就是遮咧喊话的人是当时要去到伫耶路撒冷城复节，就是要去过搬过节，遮个百姓，然后伫遐来举棕树枝来欢迎耶稣。所以咱看见着13节则讲，何塞那奉主的名来的就是以色列的王，愿意得到俄勒。所以伫迄个过程中间，咱通看见着讲，百姓其实对耶稣的认捌，犹原要久是停留伫迄款大笔、迄款君王用过大迄款的弥赛亚的想象。所以伫迄个中间，因相信耶稣会带因脱离罗马政府的统治，会当带因重新
独立建国，伫迄中间有新的开始。却是耶稣伊徛驴仔入耶路撒冷城，咱通看起着这是一个和平甲救恩的记号。所以到今仔日个经文讲到25节，咱通看起着讲，除了亚当受基，除了有侪负责的人来欢迎耶稣以外，伫16节，咱通看起着约翰福音书的作者伫遮来甲咱讲起着，当学生起头未明遮的事，意思就是讲，这个学生原底还佫毋知影到底伊的神生，也就是耶稣，究竟伊为什么要入耶路撒冷城？但是当耶稣死过活以后，这个学生才通明白记得，原来耶稣讲的是啥物款的代志。但是这则经文16节，互咱来看起着讲，这个学生过去毋捌耶稣，甚至这个学生当耶稣讲起着伊要入耶路撒冷城受苦受难的时阵，这个学生，逐个人伫遮相争，一个要坐大边，一个要坐倒边。所以伫迄个过程的中间，咱通看起着讲，这个学生未明白究竟耶稣的使命是啥。但是约翰福音书对17节到19节开始，通互咱看起着一个真要紧的事。所以伫今透早牧师拜托咱的干事，特别拜托咱的师会，都就17节、18节、19节，都带咱大家读一遍。因为安尼完整来看，才通会当知影讲，约翰福音书咧讲因讲入耶路撒冷城这个耶稣拄着啥物款的事。因为伫今仔日耶稣要入耶路撒冷城的时，伫约翰福音书才有一个真要紧的记载，也就是耶稣的好朋友列撒罗死，然后去活。列撒罗的死跟活来有过，耶稣嘛要安尼。却是伫当时耶稣所面对的法利赛人，因晓得耶稣所做的这件事，因嘛拒绝来承认列撒罗的死跟活，所以因按算要来把这个代志做一遍来解决。因为咱看起着今仔日19节，法利赛人三角讲，可见恁拢无采工，恁看通世间拢去第二啦。那如果你手头摕华语的圣经，华语的圣经第19节讲，我们一事无成，全世界都去跟随了他。我想伫今仔日个经文内底，咱通看起着讲法利赛人迄款内心感觉真酸溜溜，真毋是滋味啊！因为耶稣既然有法度吸引遮尔侪人去跟对伊，却是法利赛人无才调做遮个代志，所以因来讲起着一切拢无采工。特别兄弟姊妹。伫今仔日个圣经中间，我想咱爱就一寡新约的历史来做一个解说，咱会当更较清楚。伫耶稣的时代，咱拢知影讲法利赛人常常拢来干扰耶稣，会当讲耶稣伫服侍的中间，法利赛人是伊拄着上大的挑战。但是法利赛人伊甲耶稣的所做，有淡薄会相共，甚至讲有一寡理念信仰是共款。因为法利赛人，若照《使徒行传》23章第8节，因甲撒都该人无共款。因为法利赛人因相信死人的说法，法利赛人因相信有天使、有生命。所以伫这个基础的顶面，咱通看起着讲，法利赛人因听起着列撒罗的死跟活，
因是晓人，因的晓人是建立伫，因为这是耶稣做的。所以咱看见着法利赛人，迄个价值观真摇动，因为耶稣做的，耶稣做因相信的代志，却是因晓得，所以因违背家己的价值观来做出拒绝相信耶稣的决定，这是一个足奇怪的代志。所以法利赛人伫新约的圣经中间，特别伫哥林多前书，咱大家拢真清楚通知。顶礼拜咱有讲，希腊人求啥物？希腊人求智慧，那犹太人求什么？求神迹啊！保罗有讲，犹太人要求神迹，希腊人要求智慧。但是耶稣伫马太福音书就甲法利赛人讲，上大的神迹是啥？上大的神迹是旧约约拿互大鱼食去，伫鱼仔的腹肚内底几工？有3暝3日，毋是张惠妹，3暝3日。所以这里有个啥物代志？有个讲人会死个活，所以人会死个活，迄个上大的神迹已经互恁看见，互法利赛人看见啊！但是法利赛人因犹原毋相信。所以耶稣来讲起着约拿透过伊伫大鱼的腹肚内底3暝3日来成做一个神迹。神迹伫新约圣经，迄代表讲是一个吊头。所以也因为这个神迹，这个吊头，互尼尼微城的人看见着约拿3暝3日的4个月。通城的人拢安那，拢悔改。所以耶稣讲上大的神迹，就是约拿的神迹。但是法利赛人因犹原毋信，所以咱看起着讲，法利赛人伫遮被凸显一个形象，就是因是背逆，因是背逆。所以法利赛人的毋信。就会当看见着因伫19节，因所讲的，我们一事无成，我们既然让全世界的人都去跟随他，19节，我个人认为这是一个真极度、佮无奈的讲话。法利赛人的感想，看见着一群人去对耶稣。迄个心不知毋甘愿，所以也因为安尼，咱通看见着讲，福音书的法利赛人，耶稣所讲的，拢是因所信。照你讲，因应该要拥护耶稣啊，却是咱看见着法利赛人，因不但甲耶稣做对敌，甚至都暗算要陷害耶稣。法利赛人信国我，法利赛人信天使甲生命，却是因的信仰，甲因的生活是无关系。因所信的是人的传统，却是法利赛人因无法度来。将上帝的话语落实伫因的生活中间，所以因有无公义，因无怜悯，因无信心。所以伫马太福音书，互咱看见着法利赛人，互耶稣来指责讲因是假好。假好伫北京语的意思叫做伪善，华语的意思叫做伪善。
所以伫这个过程的中间，咱通看起着讲，法利赛人伫众人的面头前会当假善假好，互人感觉因真敬虔，但是伫因的内心中间充满了无公义、无怜悯、无信心的内容。所以实际来讲，法利赛人因活伫罪恶的中间，属伫黑暗的关系。只不过，圣经无有提起着法利赛人，就亲像16节学生清楚知影讲耶稣的四个我是有意义的。法利赛人是固执到伫最后，所以咱看起着讲这个学生因看见着耶稣的个我了后，因两边就悔改相信来得救。但是法利赛人无因为因有接纳相信耶稣，来互因的性命来得到拯救。所以伫中秋主日，约翰福音书帮助咱来做一个理解。以爱求信者的犹太人，照你讲，看起着耶稣做遮侪神迹，应该耶稣的所做通坚固因的所信，但是因旨意全世界去对耶稣，所以可见法利赛人因忽略上帝，嘛进一步来否定，互耶稣四个我迄个上帝的大规律。另外，兄弟姊妹，转来到伫约翰福音书的信息，我想伫顶礼拜牧师有甲咱大家分享。约翰福音书一直咧强调相信的这个主题，就是毋茫读约翰福音书的人会当去相信接纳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囝。但是伫这个过程的中间，咱嘛看见着讲约翰福音书20章31节，人伫信接纳相信的过程中间，你的生命会当得到意义。所以伫今仔日个圣经来回应约翰福音书的信息的时阵，嘛是咧甲咱提醒，咱爱拄起咱内心的背景，透过相信，互咱会当得到意义的事。那安尼今仔日个信息对咱来讲有啥物款的帮助？伫1920年的时阵，有一位咱大家真熟的台湾人，名叫做蒋渭水。咱拢知影讲蒋渭水先生，伊是一个医生。蒋渭水医生，伊来伫1921年的时阵来成立一个叫做台湾文化协会，所以伊就来讲起着讲，我做一个医生，我要为着台湾来诊断台湾的社会有啥物款的问题，所以伊就开始开药单，为台湾开药单。第一个问题，伊来提醒当时台湾的社会有一个真严重的问题，也就是迷信。所以伫迄个过程的中间，人因为迷信，致到当时的台湾文化协会来主张文化要启蒙，文化要启蒙。所以文化启蒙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要破除迷信。所以伫这个过程的中间，当时咧推动文化启蒙运动，有一位先生叫做林秋武先生，伊来形容当时的社会是啥物款的情景呢？伊伫册里安尼写，伊讲人讲城隍有偌灵，就有人对人的后壁去压价，对神教行伫大街小巷、
浪费金钱时间。听人讲，倒一身神明较灵城，就去拜倒一身。后续伊就有讲起着有个人认为讲倒一身神明较灵城啥物事，讲足济。但是无事干那要爱咱，甲咱的思想对伫今仔即个经文来走的时阵，那假使讲咱亲像法利赛人是用迷信咧求神者的时阵，咱等下到伫信仰的中间来做批判。那整个的社会伫迷信的气氛，社会会走偏。那人伫迷信的中间，就通忽略对耶稣基督的一望。所以进一步来讲，咱本身伫面对着耶稣基督的时阵，咱嘛爱承认，咱有迷信的时阵。所以咱无法度伫有当时会当完全来相信耶稣基督。换一句话讲，伫今仔日个圣经的信息，就是要来甲咱大家提醒，咱爱谦卑去面对上帝的大亏难。这个大亏难是互耶稣基督4个活的大亏难。所以真侪时阵，我想伫咱的圣经咧读的中间，包括伫即礼拜二查经班的时阵，来讲起着亚伯拉罕甲伊的太太撒拉当时上帝应允伊要来生囝的时阵，咱若照创世纪的记载，迄当阵撒拉是安那偷笑，但是迄个偷笑所代表的，就咱亲像咱现代人即马一个基本的动作，咱认为讲，嘿，敢有影？敢有影？我已经即个岁数倒会生囝。所以今仔日，当咱伫生活的中间面对着上帝大困难的时阵，咱敢是亲像撒拉，或者是亲像法利赛人共款，毋信耶稣基督？另外兄弟姊妹，我想当咱的教会要进入150周年的时阵，伫咱咧思考教会未来发展，咱爱相信上帝的大亏难要亲自引带咱。意思就是，咱爱透过相信耶稣基督来领受听教恩典。如果照心理学来看，凡是偏执、固执，或者是内心不顺服的人，这种人的心里有很多的忧愁跟烦恼，所以来对照法利赛人嘛是同款啊，看到耶稣的真侪烦恼，看见着耶稣的所做，就感觉无法度接受。所以咱求上帝来帮助咱。150周年的来到，嘛是咧提醒咱教会已经要进入到伫新的阶段。咱敢有相信上帝会带领咱？咱敢有相信上帝的大亏难要伫咱的中间来做工？那假使咱犹原犹久停留伫款固执悖逆的态度来看教会的事，或者是看将来的发展，真侪时阵，就通看见着个人的情绪甲想法，拢会直接来讲无可能、毋好、袂使。那安尼，这甲法利赛人有啥物无共款？各位兄弟，我想伫今仔日的圣经嘛是咧，互咱做伙来互相勉励。
透过相信耶稣基督的信仰来扶持咱，来帮助咱。互咱的教会嘛通透过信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囝，来发展咱的未来。互咱透过上帝的大气力，互教会的教士会当进步来成长。愿上帝来加做咱的帮赞，有信心来引带咱。咱毋通亲像法利赛人对耶稣毋相信，即款的人生是空虚的人生。咱恳求上帝引带咱的脚步，会当有反悔。对耶稣基督有相信，请大家爱相信牧师讲，咱的信心会当成做教会的祝福，会当成做教会稳定的开展。三个来祈祷。听我的上帝，感谢你，感谢主你的听来成做阮的帮赞。总是阮求上帝你的圣神嘛，伫阮的心中做工，来破碎阮的固执甲背曲，通互阮会当相信耶稣基督就是阮的救主，互阮的所信成做正人的祝福，教会的祝福，成做教会进步的开展。阮将阮接续的受难酒，拢摆咧伫主你的手中，愿上帝来看顾。帮助阮一步一步来学习，伫信仰的功课中间，怎样通成做互上帝看做是好，搁互上帝悦纳的囝子。愿咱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求，阿门。这时，请咱准备心来献金。